你要帮我换衣服。来啦，姐姐来，我们一起跳舞啦！来啦！这个完成品都是我做的。我猫子很可爱，那我的人呢？เคยมีแฟนแล้วก็โดนแอบถ่ายโดนปาปารัสซี่แอบถ่าย ปาปา拉蒂。今天露肩什么意思啦？怎样？在那边小心机，那边露什么肩？对啊，那边露什么肩呐？好好逛夜市好吗？我要逛夜市哦，我们跟你一起哦。你要逛什么夜市？我们要看艋舺夜市，也是台北热门夜市之一啦。因为旁边是龙乡市，对面是公庙，你还穿这么露，得体吗？不是，我刚刚去庙里拜拜。日本人不在乎礼貌吗？请问？我跟你讲，马友最近很不礼貌哦。有吗？我要反省一下，你可不可以跟我讲一下，我哪一些地方惹到你了？没有惹到我啦，我觉得蛮多人。我刚刚是装产兽去拜拜啊，是为了收视率，我还是要对。可是今天呢，有我们的都市保证。是，对，是谁呢？是我们的主委嘛，对不对？他是谁？市长。市长，欢迎市长。大家好。到这边。到这边。欢迎你们今天来到我们艋舺夜市，我已经体验到你们的节目会也先轰动啊，游客都认出你们了，认出马友啦，马友有都有。艋舺夜市很多都是铜板价，传统的美食小街，琳琅满目很多。那我们是不是等下我带你们去逛一逛？好啊，好不好？我听说有很多老店。也有很多老店，特别我们这里以前非常有名，就在沙石。那我也会带你们去试吃蛇酒。啊，马友最爱喝了嘛，蛇酒啊。我不吃蛇。那我们去吃第一家好不好？好，走。好怀念跟美丽哥主持的日子，好想跟美丽哥主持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抖心。馆长这样，我不会对你有什么。李市长，今天第一家是传奇黄金地瓜球。黄金地瓜球，我们的地瓜球跟人家不同的，怎么说？完全都是用手工做的。手工做的，对，还有芋泥球，对，芋泥，还有芝麻球。芝麻球是在外面已经没有人在卖了。对呀，我很少看到芝麻球。对了，已经很少了。这也是算开很久的。开很久的。大概我们开40年。40年。那姐姐是45岁吗？姐姐是65岁。看不出来呢。真的吗？我以为你5岁开始卖的呢。哇，芝麻球哎。对呀。没事哦，会不会很烫啊？不会啊。地瓜球。对。撒在那边耶，你整颗吞进去都可以，撒在那边。好香哦，这个是不是？里面是包红豆嘛？对，它是包红豆。现在外面在做的都是实心的，都是糯米的，我们是传统的，所以它是空心的。对，空的才是 Q Q 的。然后里面有 QQ 的，对，真的非常的 Q 对，外面都已经芝麻球已经没有人在卖了。姐姐很会讲话呢。谢谢。有夜市网第2季，你要不要来参加？我可能没有空。为什么？哦，老娘很忙，好吗？已经卖了40年。对呀，谁在乎啊？对呀，不好意思哦，老娘很忙哦，未来对不起。你都已经跟大哥那么会讲口感的人主持过了，对。有学到什么吗？来，他会走颜色该实行的。哇，这个环境，非常漂亮。然后呢？然后他会先是怎么样？对，先加声音，还有脆的。这是打歌的方法嘛？对吧？像是地瓜球，它是这样子。对，然后口感呢，他会怎么讲？他说真的很 Q 这样子。他没有讲这么短呐。真的，他是一大串，但是他中文已经够好了，但我没办法。刚刚的画面好看吗？接下来我们再到下一摊，好，那我们就跟着我去走一走、逛一逛。好，来 ，Go，刚刚开展也是有 Let's Go 啊，他很擅长上电视啦，对不对啊？他有在我们吗？我就不走了，怎么样？还是在这边？我都红到这边来了。对呀。水晶晶，姐姐说水晶晶，我很漂亮的意思。这个夜市好啊，我帽子很可爱。那我的人呢？嗨，帅哥好。
我也很可爱。这芭辣好吃啊！我可以试一个吗？3个口味。啊？你怎么还在这呢？他说我很可爱。啊！你招了人家？没有招人家，跟人家就是你会酸啦，在那边做生意会酸呐。啊。如果你不舒服，直接找出来。对呀。现在时代是这样。对呀。理事长在等吗？对呀。就让他等一下会怎么样？哇，大牌哦，大牌哦！理事长嘞，在这里。理事长在这里哦，我等你等很久了。没有，我在这边等你们。哦，你等我啊，对不起啦。就让他等一下会怎么样？说理事长把这个整个夜市哦，就是整顿起来，就比如说这个摊商的那个高度啊、明亮度啊，对啊，都让它变得很好。多国语言啊，什么这样。所以通常理事长来上班做什么工作呢？有问到了哈。来看看他们有没有乖乖在哦，有没有卫生啊什么的这些。那什么叫不乖呢？把摊位弄得脏兮兮的，就会破坏大家的形象。好，来，比如说我去摊上啊。啊，你垃圾乱丢啊，对，我垃圾乱丢啊，边做边抽烟。啊，这要几份啊？麻油要几份啊？我觉得你这样很可爱耶，我想要。所以你就会阻止吗？对啊，当然了。啊，如果他编那个炸那个地瓜球在那边。哦，那更不可以，更不可以嘛。所以这种东西都不会出现在蒙甲夜市。这个东西都不会在蒙甲夜市。对呀，而且还有。今天我要来到了，我来给你介绍这个非常有名的臭豆腐。上次法国人来，也来这边来体验，他怎么去卖臭豆腐。哦，上次是法国人来体验，今天由日本人来体验呐。老板好，可以帮你别个麦吗？就是哇，好有礼貌哦，今天特别问了一下哦。因为我没穿，我觉得我是有礼貌的人。没有，我跟你讲，你要一直不礼貌，为什么？大家就会对你的不礼貌习以为常。啊，太聪明了，要不然我要一直骗人家的点。我从来没有被骂不礼貌过，你要不要进去？我从来就没有这么礼貌。好啊，我去试做。我不是叫他来买的，我要让他去体会。哎，一个臭豆腐要做，马友要进去工作去哦。先讲哦，没有薪水的哦。马友要进去工作去喽。马友已经进去工作区，又不戴口罩，不是说日本人都很有礼貌吗？为什么谈恋爱会买到？我都可以预知未来会有什么样的人来留言。等一下，我刚刚听到什么恋爱呀？怎样？我在帮你预设有什么专门的留言。我跟你讲，这个臭豆腐是我从发酵到这个完成品都是我做的。马友在那边讲什么东西，我根本听不懂。这个臭豆腐它是烤的。烤的，对，那因为我本身没有这么爱臭豆腐。哦，你本身没有很爱臭豆腐。但我把酱料做到我愿意吃。啊，大部分人都愿意。跟我一样，我本身也没有很爱，我也是。但是你为什么要来这边呢？是因为有麻油酱？没有，就是刚好有这个可以赚外快。美女吃臭豆腐的画面好不好看呢，理事长？不会啊，很好看啊。不会啊，很好看啊。哦，不会啊，都会不会要大口吃啊？要大口吃才更好看，更好看。这不是我 Q 的哦。就是很像那种油豆腐那种感觉，因为它那个里面的汤汁真的非常的多，酱料非常的好吃，然后清甜，因为我刚刚有加辣椒，所以那个甜度啊、辣度啊，真的是刚刚好。这个就是我们以后蒙甲夜市要代表去跟人家 PK 臭豆腐名摊之一。我跟你说，其他臭豆腐的店家是非常之厉害，但是好像没有这样串烧一串一串的这种。没错，这里还有一家有名的马友最爱吃的东西了，猪血糕。刚刚前面有40年，这个差不多有45年。45年。陈妈妈。陈妈妈的，这是你的妈妈是陈妈妈，是对对。你是第2代。哦，很好吃啊。它是 Q， 但是又有一点怎么讲，不会粘牙的那种马鸡那种口感。花生是真的很香，真的很香。那花生配这个猪血糕是完美啊，100分。但我还想要形容它的口感，但是我不知道那个口感是什么。老板这个口感又怎么形容呢？对，就是它好像刚刚那个
一般卖的猪血糕，有些猪血糕是真的很硬，那有些猪血糕是粘牙的那种，太软了。我觉得它是有点中间值的。好，可以吗？过关吗？优秀，真的太会讲了。我跟你讲，这个节目就是靠你了，麻油。好好吃。Goodies & Co 2合1蔬果碗盘洗洁剂，洗蔬果、洗碗盘，一瓶到底，健康好生活。CD Social 独家贩售中。我的同乡哎，麻油。哎呀，สวัสดีค่ะ。สวัสดีค่ะ ขอบคุณค่ะ。เขาคือหมาโยเป็นคนญี่ปุ่นที่ดังที่สุดในไต้หวันค่ะญี่ปุ่นใช่ใช่ดังที่สุดในไต้หวันเลยในไต้หวันไม่มีใครไม่รู้จักสวัสดีค่ะเคยมีแฟนแล้วก็โดนแอบถ่ายโดนปาปารัสซี่แอบถ่ายปาปารัสซี่我听得懂ปาปารัสซี่ปาปารัสซี่是说你的知名度是巴巴拉蒂想要拍的对象我没有说那个麻油，然后今天我们要吃什么东西啦？当然是泰奶，对不对？有信心吗？他是泰国人呢。你是台湾人，然后关系是什么？为什么同样身为泰国人，他可以找到老公？还在等而已。所以你有什么就是技巧吗？如果想要谈恋爱的话？没有什么技巧，因为我也是单身。啊，就现在单身嘛。如果奶茶还不好的话，我继续挖你的八卦，你去吹。麻油，你知道这个东西吗？炸猪皮。对，很好吃哦，猪皮。日本人有在吃猪皮吗？有在吃猪皮。然后你们怎么料理？串烧啊，那种烤串一串一串的。我们是先拿去把它晒干，然后再把它去炸，就变成这种脆脆的感觉，很好吃。等现在是配泰奶喝。啊？是假的？真的。你们真的这样子吃吗？泰奶姐姐刚刚是把这个猪皮嘛沾在泰奶，都是真的啦。台湾人是善良的，不能骗我。不是这样子吗？麻油最爱喝的泰奶了啦。来，麻油，你不是说你背台话了吗？台话。台话的一个象征是什么？这个东西台湾人会怎么处理啊？来，台话的对吗？台湾人要这样子。对，来喝看看，口感怎么样？很顺，就在我舌头上的时候，就会觉得哇，真的整个泰国在我的舌头上，就整个泰国的庙就在你的嘴巴里面，对不对？出现了。阿罗伊，理事长，这个现在我们来到的是糖葫芦店吗？对，这个老店了。老店了。多老？差不多60年。60年了。都在这边吗？都在这夜市。我们节目呢拍了100多间糖葫芦，没有山楂。真的。真的。怎么样，麻油？哇，这么惊讶的表情，等一下形容词绝对非常丰富。这根本就是传统之味。那当初为什么会想到要用这个山楂？以前古早时候啊，没有什么水果，就是卖这个啊。今天这么多人，那会不会是糖葫芦是一种很贵的食物，会吗？很奢侈的。那很奢侈啊，跟没有钱呐，小时候哪有钱呐？老爸很多在卖啊，一个月交不出来啊。而现在这一栋是你的嘛，对不对？没有。那有几栋？以前没这么显，可是现在这一栋都是他的啦。哦，好古早味的味道啊，很像蜜饯。我没想过这个山楂会跟这个糖是搭的呢，因为通常糖葫芦水果里面是偏水分比较多，对，一咬就爆浆。可是这个呢偏沙实的，那我们还有吗？蛇酒。哦，对，蛇酒。很坚持让我们喝蛇酒呢。这是我们这个夜市华西街夜市的特色。啊。那我第1年来台湾来逛这个夜市的时候，看到那个蛇汤。对，想说台湾人都会吃。它也有卖鳖。走，给你去喝那个蛇酒。又巧遇大人物了，麻油。你该不会是华西街夜市的理事长？怎么打工的？所以是有分开的，这边是艋舺夜市，这边是华西街观光夜市，非常接近。这里很棒啊，下雨天也是没有关系的。对呀，这边比较凉，对不对？对，这里是台湾唯一一个有遮雨棚的夜市。啊！我看到鳖哦，我看到蛇了哦，这个这是很少了，这是人家唯一的一家。对。老板娘好，
我有看过。你有看过我很红哈？对呀，对呀，哎，可是也要看夜市哦，我们这个节目哈。夜市。对。比赛。对，可是今天我们是逛夜市的，特别跑来吃你这个，对。对呀。最红的嘞，跟你在一起真的很好。怎么样嘛？有不开心哦？好开心啊！对呀。跟他在一起好开心。是不是姐姐就很开心嘛？对不对？好开心啊！所以今天我们要吃什么呢？那你要吃蛇汤。姐姐，你的后面可不可以加一个龙嘛？因为我也是算是放弃。干嘛？很为难人家，很为难姐姐，直接为难姐姐。麻油真的好不礼貌哦，姐姐只是讲一点点而已。除了蛇以外还有什么吗？鳄鱼鳖，我来吃鳖。鳄鱼鳖，你是鳄鱼吗？鳄鱼。好，那给麻油鳄鱼鳖。哇，麻油最期待喝的蛇汤。怎么样，姐姐？它是有中药炖的吗？有中药炖的。它炖4个小时，那个枸杞，还有姜嘛，还有姜，还有当归，还有那个。Oh my god！ 我看到指甲了。姐姐这些食材你去哪里找的？对啊，鳖是从黄河南路进来，他们在东盘山。哦，这是台湾的鳖，台湾的，也是台湾的蛇。对，台湾的蛇，因为蛇汤可以吃营养嘛，过敏啊、荨麻疹这样子。因为小孩以前小时候，因为医生很少嘛，有时候就吃蛇汤，小孩子吃菜的话，你就吃这个就好。哦，它鳖就是有胶质，它的脚不会退化，它就是里面有一点好像是那个猪脚那种胶质，可是这个没有胆固醇，吃的也很好。女生是滋阴，男生是补肾。哦，现在是有点。中药味偏浓一点点，对，很好，你吃的很好吃。怎么样，麻油？没有，因为我闻起来那个中药味真的很浓，所以我以为是那种中药的味道很重，结果真的很清爽，甜，很甜。姐姐的鳖味道是怎么样？就好像鸡肉，对不对？没有，比鸡肉更嫩，更好吃，好好吃哦，好好吃，然后它的皮的胶质非常的多，对，滑顺呢，一咬就是那个肉就化掉，好吃。那姐姐通常来喝你们的汤啊，是哪里人？好多啊，美国、外的美国人，还有加拿大，什么哪里都有啦。台湾的也会来。台湾的很多，台湾的人本来就喜欢喝这个补品。哦，台湾很喜欢喝补品嘛，对，对不对？身体不好啊。对呀，那很棒的这个节目呢，我们接下来又是什么东西呢？结果他真的喝了。那你也要，那你也要。姐姐，我等一下会来喝。走来回来，对，我等一下接去来吃很多东西。姐姐，我不会骗你，真的啦。姐姐，我不会骗你的。会啦，姐姐，我爱你了，我爱你了。我也爱你，所以你要帮，所以你要帮我喝。来啦，姐姐来，我们一起跳舞啦！来啦，姐姐来啦！姐姐不要放过他。姐姐，我不放过你，我不能放过你。怎么只剩我们2个人了？因为理事长太满了，他去逛，不对，他去顾店了，所以呢，但是他有交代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因为刚刚那个太浮了。可是呢，让你来压压惊，最后让你开心的收尾，为这间店呢，是理事长说很好吃，是不是？好粉，对呀，越南的，对呀，必吃的。对，那我们来试试看。我是一直以来都开心的，真的。新招小 L， 你会讲？小 L， 这是妹妹好，姐姐好。我们点的可以帮我们介绍一下吗？这个看起来很丰盛。对，我们这个是综合的米线，这个干的，这个汤的。那这是什么？这个是烤肉，这是烤肉饼。这个五谷的鲷鱼，海鱼。这个是海螺，还有豆腐。天啊，超多！对，还蛮丰富哦。对，很丰富。那这个呢？这些？这个是我们呢河内的招牌的烤肉米线，这个是慢慢用蘸的。天哪，这个如果蛮有说多一点口感。这个汤哦是猪骨熬的。猪骨熬的。你看这么大一锅，那个是
熬猪骨了这样子。这鲜甜，牛骨是另一家。豚骨汤，再清爽一点的豚骨汤，鱼味越南的那里很好吃哦。有吃辣椒。有。啊，这个也配剩菜。我在台湾生活那么久啊，便当跟越南料理，我会选越南料理。我也是。天哪，这个辣椒就可以吃了嘛？可以啊，一定可以。蛮辣的。哦啊，好辣！有吗？直接不吃辣。你也不吃辣？所以我们可能要吃自己的。这个自己炒的吗？里面有那边有3种可以选，这个是最辣的。真的很辣。因为台湾很多越南料理，比其他的厉害的地方是什么？这个是越的特色啊，是跟南越的味道不一样。我的这个美食有点占南北，有份呢。而且很漂亮。哪有？姐姐超漂亮。越南人都这么漂亮啊！像你一样也漂亮啊！我跟你讲啦，我最爱的就是吃越南料理。越南料理在我心中的第1名，泰国菜算什么？我跟你讲，来逛华西街呢，一定要来吃这一家，真的好吃，超级好吃，是必来必点，一定要打卡。谢谢。真的。为什么？姐姐很开心啊。对呀。好的，那今天呢，我们来逛了蒙甲夜市，还有华西街夜市。你觉得今天 OK 吗？今天逛的 OK 吗？因为我来逛过，可是这一条华西街是真的没有进来过。对，我就不知道它是有这么多东西可以吃。然后今天知道这个越南料理真的很好。对，我也觉得，今天印象最深刻的就是姐姐的店家这个越南料理，真的是很满足，很满足。对，夜市里面居然可以吃到这么好吃的粤式料理，真的是很开心。好的，请继续支持我们的夜市哦，记得帮我按赞、留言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也帮我们热推一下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好了。一起逛夜市 ，yes， 什么都好逛 ，yes， 什么都想很吃一吃，和你一起试一试。一起来逛夜市。你真的以为我这个年代的吗？你跟张丽君同台过嘛，对不对？理事长，我刚刚听说这个猪皮啊会把那个太难一起配在一起吃，要不要试试看？你现在很红了啦，哪有？慢慢来。你也太慢了，我那就回来了。来，我一起去吃东西，一起去吃东西，一起吃东西。太难了。新春开运老母鸡，下载包你发，让你好运一路发。